Hello， 大家好呀！上个周六呢，我们一家去了长岛 Southampton 一日游。今天就给大家看看我们一天都吃了什么，玩了什么，最后还可以分享一个冷门小常识：沙地如何自救。我们首先到了一个 Citarella 的 Marketplace， 像是一个高端的 Whole Food， 据说当地很多富人都来这里采购。我们决定我们的午餐就在这里解决吧。先来一碗热乎乎的 Chicken Noodle Soup。我老公在试图捞里面的干货。这里是一些热食，看着很有食欲。小家伙一进来就开始点餐了。这边还有寿司，现做的。我们最终还是决定了吃披萨，这样大人小孩都好解决。这顿饭大概花了28块钱左右吧。本以为小家伙会最喜欢披萨，没想到他最喜欢 Chicken Noodle 里面的 Noodle。吃完了，在小镇上逛逛。我在教育他要和我 hold hands。2岁的宝宝到了自主意识特别强的时候，是时候和他立规矩了。我相信很多习惯的养成在3岁以前就可以建立了。给小家伙加件衣服，不禁感慨太帅了。我们开车来到了一个公共的海滩，没有人，停车场都是空的。哇，我还是第一次在长岛看到这么软的沙子。小家伙也学我把鞋子脱了。我们家的社牛又在旁边和人聊上了，我真佩服他，到哪儿都有话说。不敢等了，去海边看看吧。和老公聊天的老爷爷给菊仔捡了一个特别 clear 的石头。我喜欢带孩子去到大自然里，我相信这是他性格最好的塑造。小孩也喜欢在大自然里体验它的美好。脏点不怕，开心就好，这难道不是带娃最轻松的方式吗？小家伙去追鸟了。我们家那位把我们的沙滩用具都搬下来了，这个沙子太软了，干拉也拉不动了。小孩都喜欢玩沙子，这么一玩就能玩一整天。我在旁边躺平也不怕了。你要喝水吗，老公？带了一些水果、饼干，还有 apple juice， 等玩累了就可以给他放上去。我给他安排了个小任务，让他把沙子从大桶转移到小桶里，顺便训练他的手眼协调能力。海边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我们撤了。穿过沙地，我们开到了一个 inlet， 顶着风勉强拍了个美照。感觉人都要被风吹跑了，赶紧抱着娃下去了，有点危险。为了看到更美的风景，老公决定把我们的 Subaru 继续往沙地里开。他还看到了最爱的 Airstream 房车，这里有很多人在钓鱼。他问老爷爷需不需要把轮胎放弃才能在沙地里开，老爷爷说我不需要，我有一个卡车。他说应该没事儿，于是我老公就放心地往沙地里开了。最开始他还在感慨，哇哦，我们的 Subaru 竟然可以开沙地，质量真好。结果陷到沙里了，这个好深啊！我们的车陷到沙子里了，只能找人借了放气阀开始放气。还好带了挖沙子的工具，于是手动开始挖沙子。菊仔也加入了救援的大队伍，没想到小家伙的玩具竟然在这个时候派上了大用场。这个阶段的小孩特别喜欢能帮大人忙，做完了之后再给他一些鼓励，对他就是莫大的成就感。哎，对，然后再往后，再倒退，放了气，再加上手动排沙之后，车子终于成功的出去了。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沙地外面有充气的装置，于是我们再把轮胎充上气，就准备原路回家了。发现了家门口一家特别好吃的韩国料理，就这样美美的结束一天吧。